接下来我们继续来看民国104年这个指考的单选的第7题。好，我想这个基本上是一个非常有趣的问题了哈。那我们来看一次题目，他说某生打篮球的时候在罚球线上呢，立定向斜上方抛投，好，投入到一个空心的投入一个空心球。那球呢从离手到进入篮筐为止的过程中，它的动能 K 那其实大学呢叫 kinetic energy 所以像这个 Holiday 的课本里面呢，它都写 K， 不过我们高中是写 EK 了哈。来，随着距离地面高度 h 的变化呢，这个图呢最接近下列何者哈？那图中虚线箭头的方向呢，表示过程中的先后顺序。这个题目呢比较特别一点是，它给你像这样子的图，对不对？那我想这个所谓的看图说故事啦，这个叫做图形判读，是我们在读科学里面一个基本的能力科学知识、科学素养一个基本能力。好，这里呢总共有怎么样？总共有5图那比较特别的是它画的不是这个所谓时间的关系图那后面呢还会有波动的问题也会遇到这种类似的状况。它画的不是一个时间的关系图它画的是一个动能，跟怎么样？跟这个高度的关系图。所以这个时间的顺序呢，它用一个什么？一个箭头去表示。所以简单说，也就是这个题目它要考大家怎么？就斜抛它的动能呢到底跟它的高度呢有什么样的关系？好，这5个图里面你多看几眼你觉得谁看得最顺眼呢？那有关于这个所谓的平抛、斜抛，就大家背了一堆公式，就它只考一个最基本的嘛。那各位，那我没有想的就知道了，你把一个球斜抛出去，对不对？高度越高的时候呢，它的重力能就会变大，对不对？那动能就会变小。所以应该是什么？应该是高度越高的时候，这个动能会变怎么样？会变小。所以如果你这样看的话，同学，这个1选项感觉就不对对不对？你看高度越高的时候动能会变大，不对，应该会变小。那基本上这个D选项好像也是什么？好像也是怪怪的，对不对？为什么高度越高，对不对？它的动能是先变小再变大，这个好像好像不太对。好，那这里呢，好像我们应该怎么？好像应该决胜的关键剩下 A、B、C 这3个那这个的话，你发现高度小的时候呢，它的动能变什么？变成先增加再减少，这样好像怪怪的，对不对？如果你斜抛出去的话呢，这个动能应该会什么？应该会变小才对怎么会先增加呢？所以这个是不对。所以呢，只剩下怎么样？只剩下 A 跟什么 ？A 跟 C 这2个图呢？似乎是什么？似乎是有一点可能来，我们呢候选人只剩下什么？只剩下 A 跟 C。好，其他的话呢，我们可以用一种解题的技巧就是消序法来判断。好，那你告诉我，到底是 A 还是 C 呢？那这个题目呢，它没有讲得非常的清楚不过我们就一个现实状况来说，可能有一点点所谓的空气阻力的存在。但是呢，问题是你把这个篮球抛上去掉下来，对不对如果就一个理想状态，没有任何能量耗损的话，对不对它回到原高度的时候，动能应该是什么？应该是一样的才对所以呢，这个 A 跟 C 这个图的最大的差别在哪里？你看高度越高，对不对？动能是变小。可是等一下呢，这个球又会往地面掉，所以动能是不是又恢复了？动能又恢复了那如果是 C 这个图的话，它一开始是没有错高度越高，动能越小，可是它动能就一路变小。也就是说，如果你这个球往下跳的时候，它的动能呢，还是在减少中，这样好像怪怪的，对不对就一个现实状况，考虑一点空气阻力，我想这空气阻力也没有大到说这个球好像就凝固住了，你知道吗？对不对这好像是不太合理好，而且呢，如果说你往下掉，动能越小，那速度越小，那到最高点以后，那往下掉速度又更小，这好像这个也是不太合理的状况好，所以呢，就 A 跟 C 来看的话呢，那答案应该要选什么呢？答案应该是选这个 A 选项。A 选项。好，高度越高的话，动能越小，对不对？那球的高度基本上它是先增怎么样？先增后减所以我们刚刚讲利用怎么样？利用这个消序法这个我们可以来判断一下。好，但是呢，如果你考虑这个空气阻力呢产生的能量耗损这个从最高点落下后，动能又会逐渐增加，但是应该会比第一次小一点点，所以应该要选什么？选 A 选项。所以我想这个题目呢，很明显的告诉大家一件事情，说，物理不是只有怎么样，只有背公式而已这个现在的考试比较属于一种概念性的问题那我希望大家这个题目呢，仔细的去思考一下这个叫看图说故事，这个叫图形判读我想这种类型的问题在未来的考试里面会越来越常见。